干嘛不就有电话？欠揍！打给谁？啊！哦，你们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干嘛不出声音啊？很可怕哎！有什么可怕的？你打给谁？我打给天晴啊。你打给天晴？你打给秦家干嘛？我们两个聊天，为什么要跟你们讲？你要不要说谎？你这个脸不适合说谎，一说就穿帮了。你看电话打给那个心脏迷你切那个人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啊？你跟我这样咄咄逼人啊？对什么对啊？就算是哦，也是执行长之前有来找我们家嫂子，关女儿什么事啊？哇，他看来我们家找嫂子。对啊。啊，他来干嘛？没干嘛，就亲亲而已啊。哈哈，亲，张礼谦可是还没有跟我们嫂子交往呢，就给他亲下去，这个男人怎么这么没有道义，这么色啊？没有。亲额头而已啦，你不要那么夸张啦。亲额头，哎，有血性的男人看到我们家女儿会只有亲额头，我不信，我要去找他一顿。你我去拿我的剪西的。那你真的叫亲额头啦？那一次，啊，你的意思说还有其他次哦？还有其他次哦？老实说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以为你不说没事哦，啊，你老实说，不然我去找他理论。哎，就三次啦。三次 ，three times， 哈，我就找到你，好好的理论一下这个人。你不是说老实说你就不会去找他吗？我是说你老实说我要去找他理论。不能都怪他嘛，有些是我先亲他的。哈！啊！要死要死！啊！天啊！哦！砸到我的脚中间了。脚痛啊！不要一只脚站，两只脚站着。还不是被你砸的，你很奇怪，你干嘛？什么意思啊你？你这个妈妈是怎么当的哈？女儿被欺负，你不跟我通知一声？她是我女儿，就不是你女儿啊！我也是听邻居讲才知道，真的亲的那一次啊！啊，另外两次也是刚刚才知道的、啊。你等一下，嫂子跑哪去？进房间的啦。她进房间？怎么我当着我眼进房间我没看到？嗯，你有时间看吗？你有时间关心我吗？年轻人的事情管那么多干嘛？我们家嫂子30岁才谈恋爱，算是大器晚成哎、欸。才亲亲而已，你担心那么多干嘛？哎呦，你这个妈妈是怎样啊？什么叫做才亲亲呢？那是我们家少慈的初吻呢。初吻有什么了不起的、啊？你都不知道亲过几个女生了，应该也不会在意这个吧？干嘛？这应该是我才要问的吧？大哥有什么事？哦，那个，我有看新闻，新闻说张氏集团的股价一直在下跌，所以我想你是不是心情不好？难得可以听到张礼谦沮丧的声音，我怎么可能不听啊？沮丧？开什么玩笑啊？这两个字我听都没听过。你忘我谁吗？谁？拆迁狂。也是啦，自大的拆迁狂。股价下跌又怎么样？我有这么容易被击倒吗？没事就好，那就先这样喽。哎，等一下，那个我有什么话，赶快讲。就是我，烧包烧包他们最近好吗？啊？我说，你爸妈他们身体都还好吗？又不是多久没见，干嘛问这种问题啊？有点尬聊。那你好吗？嗯。你是好还是不好？好啊，没有人在我旁边命令我，我过得好的不得了。你开心就好。最近天气又比较冷，早晚多加几件衣服。你才要多穿衣服嘞，西装那么薄，
又没有什么肉，还管我？你管好你自己啦。多少胜算？以目前的持股比例看来，市场派占了优势。我们低估了张振宇的能力，以为他是个窝囊废，想不到他竟然串联徐家，准备反扑。或是我们可以去收购这些小股东他们的委任书。缓不济急，别浪费时间了。啊，倒是，你约李敏珠跟天爱碰面的事进行得怎么样了？他们还在度假，继续拖延。那我们就想办法延缓股东大会召开的日期，然后对媒体发稿，就说张徐两家即将联姻，逼李敏珠出面。事到如今，这也是由不得你。你不发，我发。你今天打扮得很漂亮，因为我刚刚去约会了。约会跟谁？我知道，如果我不主动争取我喜欢的东西，那永远都不会是我的。原来要结婚啦，那干嘛特别跑来跟我告白？小宝，张礼谦，你这个花心渣男！你是无辜的，不怪你。